很多人很贪。台长告诉大家，有一个人看到逃荒的人越来越多，这个人叫老六，他呢背起自己的全部财产，就是一袋红薯，也加入了逃荒的路上。走到半路，这个老六碰到了饿得只剩一口气的父子两人，他们这个父子两人背上也背着一个很重的袋子。眼见那老六背着那么多的红薯，他就向老六讨要一个给孩子吃，这个老六就不肯。那个人说：那你卖给我可以吗？说完就把自己背在背上的一袋银子全部倒在了地上，白花花的一片。这个老六的眼睛都直了，因为他穷了一辈子，从来没看见过这么多的银子。这时候老六背着一袋银子跟他换了，他怕那两个父子二人有反悔之心，加快的脚步，拼命地背着这个银子拼命往前走。几天之后，这个老六再也走不动了，因为他一路上买不到任何东西吃。买他红薯的父子两人很快的因为吃了红薯赶上了他。老六望着那个男人背上的红薯，开始后悔了。他走上去要把红薯再买回来，那个人无论如何也不肯再卖给他。老六失望地坐在地板上，抱着他的银子，在饥饿当中死去了。这时候老六忽忽悠悠地去见了阎王。阎王老爷跟他说：本想给你一个发财的机会，没想到却要了你的命，真是人为财死，鸟为食亡啊！老六说：阎王啊，老爷呀，我前世穷怕了，我今生再也不想当穷人了。阎王说：其实你前世的命也不该穷啊，那红薯你只要卖一半也就不穷了，谁叫你全部都卖了呢？因为你贪呐。今生的事好说。阎王老爷说：我且问你，今生你有2个去向给你，一个去向是10000个人供养你一个人，另一个去向是你一个人去供养10000个人，你愿意走哪条路啊？老六一听，想都没想，那当然了，一定要10000个人都来供养我一个人，千谢万谢。阎王老爷说：好啊，投胎，投胎了。30年之后，这个老六又死了，回到了阎王这里，说：阎王老爷啊，你骗我。阎王笑道说：怎么说我骗你呢？老六说：我听了您的话，做了一辈子的乞丐呀。阎王说：那就对了，10000个人供养你一个人，指的就是乞丐啊！你不能怪我，只能怪你自己。那么一个人养10000个人呢，那就是财主啊！这个故事还没说完呢。老六一听，就对阎王老爷说：阎王老爷呀，我接下来啊一世，求你一定让我过点好日子吧。阎王说：好啊，这个好说，
现在有2份差事，一份是看守一座金山，一份是看守一片土地，你选哪一个呀？老六这次要想了，看守金山，看守土地，当然看守金山好了。阎王老爷看着老六远去的背影，这个人生来就是个穷命啊。小鬼就问阎王老爷了：“阎王老爷啊，为什么他是个穷命啊？”阎王说了：“这看守一片土地的差事，实际上就是在一个地方当一个大官呐。而那看守一座金山的差事，实际上是当一只老鼠守一座粮仓啊。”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善恶生活都是我们自己选出来的。人有不同的路走，在人间，有的人在修行路上是在慢慢的走，有的人在奔跑，有的人在开车。选择不同的方向，结果就会不同。同样的命运，有的人就笑着随缘，有的人哭着哀求，有的人静默的自杀。态度不同，结果就不一样。人间没有谁会帮你安排你的苦难，只有你自己选择了苦难，来让自己来承受啊。记住了，嫉妒别人等于把自己的幸福交给了别人呐。因为你嫉妒别人，你自己就不会有幸福。欲望是贫穷的标志，不贪不穷，不求不苦，越贪越穷，越求越苦啊。六祖曾经说过：若真修道人，不见世间过；若见他人非，自非缺是左。说的是不贪不比的生活，那才是你真正幸福的生活呀。